大家好，我是郭德纲，沏上一杯茶，咱们开始聊吧啊！闲着没事啊，我挺爱看网上新闻的啊，因为你不可能全世界哪儿都能到，所以好多事情通过网络了解还是不错的。这两天上网，我看他们写着说这些年离婚率看涨。说好几个省市的这个离婚的数啊，除以结婚的数啊，都超过60%了啊！其实这也是社会文明的表现啊！你看现在世界上有些地方不让离婚，那些地儿也是够愚昧落后的。咱们国家虽说西周时代就有离婚制度，但是毕竟是封建社会嘛，女性的地位低。万一嫁错了，一辈子就毁了，因为你不好离婚，真离了也不好再嫁，是不是啊？所以说有那个过日子不愿意凑合的，事儿闹大了的，在过去来说，有能惊动官府、能扰乱皇帝的，有人说是真的吗？嗨，我跟您慢慢聊啊。你看这个乾隆年间，河南归德府，就是现在的商丘啊。归德府下边有一个地儿啊，叫睢州。睢州它过去就属于这个商丘市的睢县，它在河南省的东部，也是历史文化名城啊。你看这个中原四大名寺之一那白云寺啊，这就是在这儿啊。还有这个明末的兵部尚书尚可立这个别墅群啊，什么袁家山啊，什么宝墨亭。唐宋时期的无忧寺塔、圣寿寺塔都跟这儿啊。说这个睢州这儿有一户人家，这家呢姓燕，燕子李三的燕。燕家呢有一个闺女，从小就定亲了，定的这亲呢是邻居杨家。这一眨眼呢，这俩人就都长大了。多大了呢？就是说将近20岁了吧。这就算是生男生女了。现在这个结婚30结婚的都有，过去不行，过去14、15就有出嫁的了，15、16都有孩子了。所以说呢，这个燕家呀就很着急，哎呀，得赶紧结婚呢。当然，这个男方啊，杨家更着急。着急是着急，可有一样，没钱呢。办婚礼挑费不少，拿不出钱来。你至少这个婚房得有吧，对吧？咱简单说一室一厅，俩人过日子。燕家实在是没办法，出一主意，说这样吧，至少我们家的房子还大一点啊，要不然呢就让这个新郎啊杨小二上我们家来吧。您别笑啊，这真叫杨小二啊。说上我们家结婚吧，先把这个婚事办了，等他们以后日子富裕了，经济上已经独立了，再搬走，那就得了呗。就这么着，两人就结婚了。这是去后来的交代啊，这个新婚之夜，俩人就不愉快了。俩人拜天地入洞房，坐在一块儿呢，一算账。女方家里边出的钱比较多，这姑娘说话就有点难听了。哎呀，说你这个也没给我做几件衣裳，也没给我们家过彩礼，你怎么还有脸来我们家结婚呢？这新郎杨小二呢也不含糊啊，当时就给了他俩大嘴巴。燕姑娘一生气呢，那得了，那就拉倒吧，就回自己妈那屋睡觉去了。新婚之夜不欢而散，这一开头就注定这是一个悲剧。有一天啊，这个燕家呢来串门了，吃饭吧。主菜是什么咱不知道，反正主食啊是饼。河南人爱吃饼啊。吃着呢，这饼没了。燕姑娘呢就说这杨小二啊，说你怎么不上后厨赶紧再添点饼去呢？这丈夫呢，反正在客人面前就没有眼力劲儿啊。这媳妇呢说两句，但是呢，这杨小二呢还脸皮薄，
听完之后就回了一句：“我又不是你们家的佣人。”说完了，扭头就走，回自己爸妈那儿去了。所以这日子你这怎么过呀？是吧？这就改成了异地恋了，谁也不搭理谁。眼瞅着呢，到年根了，这燕家这老头呢，就把姑娘给送回来了。你得回去，你都过门子了，你是人家杨家的人呢，你不能老在娘家呢，是不是？头年根送回去了，大年初三，这闺女又跑回来了。家里说你怎么又回来呢？是得回来，我跟杨小二没法过。这一下呢，这又僵了有1年，一眨眼又到年根了。燕家的老头出去赶集去，在集市上就碰见了杨家的老头，俩亲家。一见面呢，就唠家常呗。燕家老头就说这个姑娘已经出门子了，是你们家的人，总在娘家这玩意儿也不合适，是吧？不好。杨家的媳妇儿你们还是接回去吧。老杨头说行，正好在集市上了，这不租了间房吗？你这样，你给送过来，晚上在我们家吃饭。燕老头挺高兴，回去就把闺女呢也送过去了。该吃饭也吃饭。哪曾想当天晚上就出大事了。这个燕姑娘睡觉之前呢，从外边搬来了4块砖头，就压在这个粮食的斗子上了，4个角各压一块。这不是为了什么辟邪呀，什么镇宅，不是，他是起了杀心了。头一天回来，丈夫就骂他你说我不要脸，厚着脸皮去你们家，你怎么现在也厚着脸皮来我们家呢？是不是？这个两口子互相说话，那专捡伤人的话说。燕姑娘觉得这心凉透了。行嘞，你不让我好，你干脆别活了。晚上呢，这个他这爷们儿杨小二睡着了，燕姑娘抄起砖头就砸他脑袋，啪一下子板砖就沾了血了。他一害怕呢，砖就掉地上了，跟着就拿第2块。所以您就知道他为什么搬4块砖进来，怕不够使，一块一块又一块。杨小二这脑袋就成了血葫芦了。直到最后他认为行了，砸死了，不砸了，主动停手。家里人就听见了，冲进来一看呢，哎呦，还剩一口气儿，赶紧送到大夫那儿抢救吧。抢救20来天送到 ICU 去，最后还是死了。这个案子很明显了，燕姑娘这叫杀夫故意杀人呢，最后是凌迟处死，多惨！一场婚姻2条人命，人间悲剧。翻翻史书，这种例子不少还有闹得更大的，比如这个北宋第1大案杀夫案，说的就是这个。北宋熙宁元年，就是公元的1068年吧，离现在快1000年了。山东登州府，就是那个孙立、孙新上班的地方。听过《水浒》您都知道孙立是登州的兵马提辖，江湖人称并尉迟，水泊梁山第39位好汉这咱不说，这说太远了改天咱们再聊《水浒》。故事发生在登州。登州这个一个村子里边有一个姓韦的老爷们韦阿大，受伤了，断了一根手指头。他在这个田间地头干活累了也乏了，躺会儿吧，正午睡呢，有人偷袭，应该是拿了刀子冲他乱砍，但是呢力气小，
砍来砍去，砍了一个轻伤。这个明眼人一看就知道，下手的不是女人就是小孩，力气太小了。这个伤者的这个未婚妻啊，是一个13岁的女孩，叫阿云，所以嫌疑最大的就是阿云。你能够接近伤者，那你又是女人又是小孩，力气不大，样样的呢都符合这个侧写。也不知谁编的这词啊，我看侦探电视剧里边就都流行这侧写这个词啊。3班衙役集体出动捉拿阿元，当然这是评书里的技术手段，实际上不可能3班衙役一块执行公务。这个3班呢，指的是3支不同的队伍。你看这衙役里边它有站班，大堂上老爷一升堂，他们跟这喊威武，那个啊，相当于就是法警啊。壮班呢，这个巡逻啊，保卫衙门呐、粮库啊，什么出去看看桥梁道路啊，就相当于今天的巡警和武警。捕班抓人的啊，相当于刑警。捕班又分为是捕手和快手，所以过去你看，过去就有快手啊，那会儿倒是没听说有抖音呢啊，不少东北老铁是干这的。捕手加快手叫捕快，领头的叫都头，这就说到武松武二爷了。为什么叫武都头呢？就这个原因，那是阳谷县，就是刑警队的武队长，是这个意思。都头领着捕手啊，带着快手，就把阿云给抓了。登州的知府姓许，叫许尊。许老爷一升堂，阿云这孩子害怕，一五一十呢就招了，说这事儿我干的。这个我的本意不是随便的动手，我是把他打死。按今天的话说，这就是故意杀人未遂，造成被害人轻微伤。为什么要杀人呢？因为他家里边把他许配给了这个韦阿大，定了亲了，包办婚姻呢啊，又不是自由恋爱，你都没见过面啊，所以等真一见面，这阿云差点气死，太倒霉了，摊上这么个货。这个男的实在是太丑了，颜值啊低于地平线，看一眼的浑身哆嗦就想吐，看2眼就想死。哎呀，怎么办呢？阿云就想一主意，在韦阿大下地干活的时候，趁他午睡，我拿把刀把他砍了啊！咱们说了啊，故意杀人未遂，造成被害人轻微伤。搁了今天呢，判不了太重，毕竟未遂嘛，还是轻微伤。但是搁在过去，这可怕了。可怕就可怕在身份上，嫌疑人和被害人他不是路人，不是网友，不是同学，他是夫妻。可怕在这儿了，夫妻关系。在旧社会啊，男尊女卑，丈夫要杀妻子判得轻，妻子杀丈夫判得重。听说过这个十恶不赦吧？这词儿您都知道哈。您要当成语听挺好，因为它是个成语，只不过呢是真有这个十恶不赦这么一说，它是10种重罪：谋反、谋大逆、谋叛、恶逆、不道、大不敬、不孝、不睦、不义、内乱。谋反就是阴谋造反，推翻王朝；谋大逆是毁灭皇家的宗庙啊，什么宫殿呐、陵墓，这个就是蔑视皇家的尊严，所以得死。谋叛策划背叛朝廷的行为。恶逆就是殴打或者是谋杀了爷爷奶奶、父亲母亲、大爷叔叔这些个直系的尊亲的行为。
说到这儿就够了，因为剩下的6个不管了。因为这个妻子杀丈夫就属于是这4个恶逆，虽然是轻微伤，但还是重罪，犯到了10恶里边，要亲命了啊。阿云这刀要是给普通人来个轻微伤，最多流放3年，赐配沧州，赐配孟州。杀死一个普通人可能判绞刑，而谋杀亲夫虽然是轻微伤，直接就是斩刑。绞刑是勒死啊，还落全尸呢，斩刑把脑袋切下。案子是清晰明了，嫌疑人供认不讳。按说这个知府许尊呐，也算是好命，这么快就审清楚了。照着这个送刑筒一判，大笔一挥，来个斩监后得了。可他是个好人，心善，一想这么年轻的小姑娘就这么死了，太惨了，怎么能找点法律上的理由来帮帮她呢？这个许知府啊，这个法科出身呐，这民法科这个正经的法律科班出身，可以说是重点大学法学院毕业，精研法律，再加上用心，功夫不负有心人，一下就找着2条很给力的2条。第一，阿云的母亲刚刚去世，服丧期间不准办婚礼，这也是送刑筒规定的。阿云就是因为母亲丧期没过订的婚，所以说这是无效婚姻，就跟今天表亲结婚似的，不合法，所以这个婚姻不保护。知府说了，你阿云在服丧期间结婚，这个婚姻无效，无效了，姓韦的就不是你丈夫，那么你砍他就是砍普通人，不再是恶逆，不属于10恶。第二，带到大堂，一没打你，二没骂你，你自个儿秃噜秃噜全招了，这是自首，所以不能判斩刑，按照谋杀减2等处理，这么一处理，命就保住了，算是大事化了。但是审判结果要递到中央啊，审刑院和这个大理寺要复审这个案子，他们认为这个不是自首，证据确凿，带到大堂才招供，算什么自首？这不是自首，顶多坦白，就把自首这条去掉了。服丧期间结婚，这个确实违法，但是不能因此认定韦阿大和阿云就是路人，就是普通人，定亲的事实还在，所以比照谋杀亲夫也差不离儿，至少比你许知府认为的说比照普通人互相伤害来定罪要靠谱。这么一分析呢，那么许知府判的减2等谋杀就轻了。审刑院和这个大理寺一研究给改成了绞刑，比斩刑轻，可小命呢还是没保住。许知府1审，大理寺2审，2审结果交给刑部复核，刑部支持大理寺，直接就把这个审判结果和同意的意见全部的上奏皇帝。这会儿的皇帝呢，就是宋神宗，他对得起这名字，神宗啊，神神叨叨的。他不是学法律的，对审案子可能不太懂，略微看了看文件，从法律上他同意中央3法司的意见，判绞刑没错。从人情上呢，他又同意许尊，这个小事呢判得重。他也知道13岁的女孩死刑有点冤，毕竟是皇帝嘛，他就有权利赦免，就把绞刑赦免为赎刑，赎就是花钱买，家里交一定的钱，这个罪就没了，破财免灾。真能这样呢，阿云就算是逃出升天，命大福大。可惜呢，一直帮他的许知府呢不服这个结果，他要上诉。他这回不是帮这个阿云，他是帮自己。为什么呢？这个因为今天法官审案子，1审判原告赢，2审改判被告赢，这个情况常有。
一审法官你除非走了后门收了红包了，如果是正常审理，二审改判了也不追究一审法官的责任，但宋代他追究。这么有影响的一案子，你刑部给我改了，你要这样的话要追我的责任。二呢，我丢不起这人呢，所以他提议认为刑部不对，怎么就不是自首呢？谁知道他要杀夫？只知道伤夫，杀夫是他自己交代的，这还不是自首吗？自首减罪甚至是免罪，这是宋刑统规定的，自首不优惠，以后谁还自首？神宗看完这个观点之后怦然心动，有意思，法律太神奇了。传旨意让刑部复审，这就很明白了，让刑部改判，可是刑部太轴了，把皇上的面子给驳了坚持还直接写要追究许遵枉法裁判的责任。皇上急了，你这不像话了，我就支持许遵。于是皇上亲笔就写了自首，按谋杀减2等办理。官场一片哗然，陛下他老人家完完全全支持许遵这个可能是看他是个人才，赶紧就把他调到中央，由登州调到大理寺。但这一提拔呢，御史台又不干了。我们都研究过了，许遵判的不对，这个官地方官都得降级，你们就调上来了，不行。许遵也气坏了，你们这个御史台懂法吗？你们是搞监督的，又不是搞审判的，具体的刑事审判工作你们没参与，不懂法。皇上不相信我审判能力，可以下令让两制讨论。两制，内制是翰林学士，外制是中书舍人，这两个很厉害。当然最厉害的是混合制比内制外制还难惹。简单些说吧，内外两制讨论上了，学术争论分成左右两派。那么右边这派呢，就是司马光4个字，有法必依，法律写明了就得遵守，伤夫杀夫一直伤下去就是杀夫，不能拆除了伤和杀。左派是王安石他说不能死抠这个法条这个阿云他就是以伤而已，以杀没做到，谋杀自己交代的。王安石司马光这一对老冤家是处处针锋相对，他俩人这就打起来了，吵了没了，神宗就下令不要再议论了，按我说的办，群臣不罢休没吵够。有人建议说这个两制级别低，干脆两府议论吧，就是中书省和这个枢密院，这两府比两制级别高，但是观点没有两制提出的深刻，所以就是重复吵架，还是分左右派，还是这个制定法和立法精神，又吵1年多。神宗实在是烦了，神烦嘛，下了敕令，本案就照我原来的敕令办。至此神宗时代阿云这个事儿就算是结束了。元丰8年，宋神宗驾崩，哲宗继位，司马光当了当时的国务院的总理吧，提出了再议阿云案，不是再审，再议的结果就是司马光忽悠哲宗下了一个新的敕令，强盗按问欲举自首者不用检等，这就改变了神宗的敕令，维护了制定法。史书上能查到了阿云的结局就是这个。有的文章说司马光上任第一件事就是把阿云杀了，这个说法没有依据，您记住了，要论说故事还是说相声的靠谱，说相声说的不是真的。